请进。今天要带大家来 room tour 我的新家。我现在大概入住两个礼拜的时间。我的新家的室内坪数大概是18坪左右，原本有小三房三个房间，然后把它打成一个大厅、一个大房间，然后一个更衣室，然后一间卫浴。会带大家来看我跟设计师讨论出来的整个设计的风格是怎么样。首先是玄关区，玄关区最重要的呢就是一整面的这个鞋柜，因为我的旧家呢就是没有鞋柜，所以我以为我的鞋子很少，但其实殊不知装进来呢，我的鞋子也是非常的满。来带大家看一下女艺人的鞋到底有多少。噔噔，这样子一整面的鞋子其实好像还蛮多的。这边的层板呢都是做可以移动的，所以像后面的电箱有时候要开关的话呢，它就是可以直接把鞋子拿下来。这边的部分呢有请设计师来帮我贴一个这个全身镜，就想说有时候出门的时候如果你需要搭配鞋子的话呢，就可以照一下这个全身镜。然后当时其实在贴这个全身镜的时候也非常的犹豫，因为不知道到底要贴在侧边还是贴在这一面，但我后来觉得贴在里面其实是一个很好的选择，因为感觉贴在这面它会有点破坏这个木柜的一个美感，所以就把这个镜子贴在里面。接下来呢，玄关去最一个可爱的地方就是我的这个叫做什么财位，就是这个财位呢就是在入门的45度角，然后放满了我的招财猫。我那时候跟设计师就是说我想要我的玄关区有一个挖空的地方，然后可以让我放满我的招财猫。那我目前招财猫呢就是只有这一小区，然后之后就是慢慢的收集，就可以放很多招财猫在这边，很可爱。然后这边也是收纳的鞋柜，然后这边就是可以放一些出门的口罩啊，然后杂物啊，然后上面这边也是鞋柜，目前都还有点空，就是还可以继续买鞋。这边就可以放一些出门要用的东西，酒精什么的，就在这边是我的玄关区。然后玄关区的地板呢是做一个微水泥的地板，可以耐脏然后耐磨，室内拖还有回来的鞋子就可以直接放在里面，有一个小小的空间。摆放室内拖的地方也有做灯条，跟这个摆放招财猫的地方也有做灯条，就非常的有氛围。接下来呢是我的客厅区，客厅区呢现在进来呢看到最大的不同就是我的玄关区是微水泥的地板嘛，然后进来呢变成的是木地板，是不是有一种很温馨的感觉？这个地板呢当初我就是在 IG 上面找，想说要做哪一家地板，结果呢就看到我有一位朋友他就有追踪这家地板的 IG， 我就决定要来做这家地板了。因为我这个朋友呢他的美感非常好，然后他有开一间瑜伽教室，然后他全室的地板呢都是用这一家的地板，所以我当时呢就完全没有考虑的就决定要用这家的地板，而且我的色号还跟他用的一模一样，就是这种偏白的木头色。因为呢其实我的室内坪数只有18坪，其实不算很大，所以我想说我整间就是用比较浅色系的来设计，然后地板也是用浅色的，就会让室内的整个效果呢就会看起来比较空旷一点。可能很多人会担心说浅色会不会容易脏啊，如果掉头发或是有灰尘会不会就是很明显之类的，但我跟你们说就不管浅色还是深色，你不管有什么灰尘还是头发都一样脏啦，就是没有什么浅深的分别啦，就是你都是要打扫的好不好。那我目前这样住下来我是觉得还算蛮好保持的。这个地板呢它就是超耐磨的，然后又防水，它是拼接在你原本的瓷砖地上面的。带大家来看一下这个地板的防水的功能。来来来，我现在准备了一杯水，然后因为它现在不是有这个缝隙嘛，然后我现在就把水直接倒在这个上面。有没有看到它是不会流到这个缝隙里面的，它是非常的卡得非常的紧密，然后它就是很好清理的。我这样子一擦，水倒的有点多，基本上一擦它就是很好清理，很干净的，所以真的不用担心说它会不会漏水进去啊，或者是很难清洁啊什么的。目前住起来都觉得非常的不错。好的，所以我的地板呢选择就是 SPC， 然后是08号清新白，然后我把这个地板的 IG 贴在这边，是冠台地板公式。如果大家想要找地板呢从深到浅色的他们家都有。然后接下来呢我的客厅呢这边就是摆了我的钢琴，我钢琴刚好也是白色的，然后我的钢琴椅有换过，因为我的钢琴椅已经被 Miu Miu 抓爆了，所以这个是我自己在淘宝买的一个，我觉得很有设计感，但是坐了屁股会有点微空虚的一个椅子，就是对，但我觉得还行啦，还算舒服。然后还有我之前做流体熊跟咪咪的这个地毯，就是我还不知道摆哪，我就先把它摆在这边。我的沙发
的是刚刚热腾腾才到的沙发，然后选择的是这种就是米灰色系的，就想说因为我的家已经一整片都是白色系的，我想说那选一个冷色系的综合一下我的客厅好了。它就是一个比较偏冷的米灰色系，对，但它的主体颜色还是带米色啦。我全室呢，从天花板，然后墙壁各个角落，你们现在看到我这边很漂亮的身后的艺术漆呢，都是用墨鱼涂料的艺术漆，然后它就是人工一层一层的四层这样涂上去，然后在一天内就把它刷好了，然后完全没有味道。我觉得涂完了整个家变得非常非常的高级，然后加上设计师帮我设计的这个灯条。我原本呢还想说不要用这个灯条，哎，结果我觉得这个灯条现在算是我这个家里就是排行哦，算是第一名喜欢的一个设计。因为原本我想说这种灯条就是美而已，就感觉就是如果不要这个灯条其实也没关系，我就想说那省一点好了。但是呢，我觉得加上这个灯条呢，整个那个家里的氛围感真的变得很有氛围，尤其是晚上的时候啊，我有时候会不开主灯，然后就是只保留灯条的时候，其实真的是蛮漂亮的。所以我觉得设计师帮我想这个灯条的设计，我还蛮喜欢的。客厅的这一面呢，会摆我的电视，但是我电视现在还没有买，所以它现在是一面就是涂那个墨鱼涂料艺术漆的一片很漂亮的墙。房间的门跟我厕所的门呢，都是做这种隐形门。我觉得这个隐形门也非常非常的值得做，因为你们看它现在涂了这样一大片那么漂亮的艺术漆，然后如果它用原本的门的话，其实就会有点不是很搭。但它就是帮我做了一个这个隐形门的设计，然后整片都是用这种艺术漆，就会显得你整个空间非常非常的大，然后整个感觉就是非常的协调。做完客厅以后呢，来进入我的餐厅区。那我餐厅区呢，是把它打成一个大空间，因为原本呢这边是一个小房间，然后这边有一道墙，所以其实厨房原本就是只有像这样子的大小。那这边的房间也只放得下单人床，是一个很小的房间，所以呢，我就索性把它整个通通大打掉，然后就变一个很大的餐厅区。这样子呢，从客厅呢到餐厅，这样子一进来的视觉呢，就会觉得整个家非常非常的大。那设计师呢，还是有帮我做一个这个拉门，就是有时候如果要煮菜啊，怕有油烟的话呢，也是可以把拉门拉起来。然后我的餐厅区打掉以后呢，在我的这边就做了一个一整片的电器柜，因为我其实电器非常非常多啊，就果汁机啊、气炸锅啊、咖啡机啊、微波炉、煎烤箱，就是非常各式各样的电器很多，所以我真的很需要一个很大很大的一个电器柜。然后上面呢，就是做一个顶天的这种柜子，让我可以收纳很多的杂物。因为其实基本上呢，我的客厅是没有做收纳空间的，因为我希望我的客厅一进去就是非常的简单，然后非常的宽敞，所以我的杂物呢，就是统一都是收在这个电器柜的这一面。我觉得它收纳空间其实非常非常的够。这个柜子里面呢，其实现在都是空的，没有什么东西。然后这边也是摆满了各式各样的杂物，这边还做了一块地质石。所以坐上去呢，这个质感就整个提升了，非常的漂亮。设计师呢还帮我设计了这两个层柜，那把它做成展示柜，然后这边就是我收集的 Blue Bottle， 没错，我就是 Blue Bottle 迷，那摆满了 Blue Bottle， 然后上面有我小时候的照片，然后还有我很爱的一组招财猫的杯子，然后就把它展示在这边。然后呢，电器柜的旁边呢，哇，我觉得这个设计也超棒的。这个角落呢，其实有一个梁柱，所以它这一片呢，其实是一个不知道要干嘛的空间。然后设计师呢，就帮我把它打造成一个小小的储藏室，里面打开呢，就刚好可以放我的吸尘器，然后还有一些比如说备用的一些清洁用品啊，就把它放在这边，非常非常刚好，就一个收纳吸尘器的地方。我觉得这个设计超棒的。然后这个储藏柜的外面也是刷上了艺术漆，所以就让它跟旁边的墙壁就是可以融合，就不会很突兀，这样是一个隐形的储藏柜的感觉，我觉得很棒。中间呢，我就摆了一个大餐桌，然后跟餐椅。然后大家可能会想说，哎，为什么我的餐椅要摆不一样颜色？对，因为我就是喜欢它们不一样颜色。而且我餐椅只有三张，因为我想说，就是可能自己在家的时候，我不想要椅子那么多，因为我怕没有地方可以走路，所以我就买了三张椅子。然后这边就是可以把我的钢琴椅拿过来放啊，或者是我还有一个电脑椅这样子，所以就想要它活动的空间可以宽一点。
那厨房呢，这个煮菜的地方的整个系统柜都是原本建商付的，那这个地方我就没有动它。然后搬进来以后呢，超常下厨，就是厨房成为一个我非常常待的区域，然后都把它每一次下厨完都会擦得非常的干净，就是一尘不染，因为生怕就是有蟑螂会入侵我家，所以都会擦得很干净。有一些小东西啊，我都是自己有去挑选，像我因为我很喜欢猫咪嘛，然后这个是在大创买的一个猫咪的，这个算什么？就是我觉得它可以挂毛巾，很可爱啦，然后刚好它就可以挂在我这个烘碗机上面这样架着。然后洗完手以后呢，就可以从这边擦手，这个动线就非常非常的流畅。然后这个烘碗机呢，我至今还没有烘过，因为我洗完碗以后呢，就会直接把它往上放，然后觉得让它直接这样通风也蛮好的。然后很多的这些厨具呢，我都是在淘宝买的。然后像下面这边也是收纳了很多厨具啊、碗盘，都收纳空间都还蛮不错的。然后推荐大家一个我觉得非常赞的，虽然现在这个垃圾有点丑，但是这个叫做什么？厨房的这种专用的垃圾桶，因为我家呢完全没有垃圾桶，就是只有这一个，我觉得这个就非常够用。它是在 IKEA 买的，才149块的一个，就是厨房边边用的，你煮菜有什么东西就可以往这边丢。然后最赞的一个设计就是因为它是下掀，因为、啊、重新149瞬间变49，不是它这个很松没错，但是平常它是不太会掉的，因为你们知道很多这种。厨房边边的垃圾桶，它是上掀，然后你就要每次这样把它拉起来，然后丢的时候，它就会这样一直打下来，打到你的手，然后你的垃圾就在这边勾的都是。但是因为它是下掀的，所以你平常要开的时候呢，它就不会阻碍你的手。我觉得会不会其实只是你装反？啊，不是，因为它这边是可以挂在门上的啊。装这个洗碗巾的这个乳酪，这也是我在淘宝买的。那为什么要买乳酪呢？因为我餐厅的灯非常可爱，大家只要进来我的餐厅就会注意到。我的上面是一个乳酪灯，然后这个也是我在淘宝买的。我那时候想说，餐厅就是因为我家没有做天花板，所以我不是做那种砍灯，我是客厅一个主灯，然后餐厅一个主灯，房间一个主灯，然后更衣室一个主灯。所以我餐厅选择就是这个乳酪灯，然后搭配这个乳酪的洗碗巾的瓶子，没错，就是一组的，很可爱。哎，要进入我的房间了，推开我这个美丽的隐形门。欢迎来到我的房间，噔噔！我的房间呢，其实空间不大，所以就摆了一个双人床。然后这个书桌呢，就是当初我跟设计师说，一定要帮我设计一个这个靠窗的书桌，因为我这边有一个大窗，所以打开窗帘呢，我就可以用这个自然光来化妆。然后因为我在我旧家的时候呢，是我的化妆桌跟我的电脑桌是呈现一个像这样子的角度，然后中间就是摆了一个椅子，然后我要化妆的时候就把椅子转到这边化妆，我要用电脑的时候就把椅子转到这边用电脑，然后所以就是转来转去，我觉得那个活动上非常的不方便。但是呢，设计了一个这个靠窗的这个长桌呢，我这边呢就是我的电脑区，然后这边就是我的化妆区，然后非常非常多的抽屉，我就可以把我的化妆品呢跟我一些文具用品啊就这样子摆在这个里面，然后收纳空间是非常非常够的。然后因为这边有一个空间，所以我就请设计师帮我也设计一个就是可以收纳的一个柜子，就往上走，这样才不会说桌上有很多东西很凌乱的摆在这边。然后刚好我就买了这种亚克力的这个层板装我的香水，很刚好，然后上面就放了一些小杂物，选了一个这种可以活动的转圈圈的椅子，有带轮子的椅子，我平常就会在这边用电脑用，然后化妆的时候就这样移到这边，然后化妆，然后打开这个窗帘，用自然光来化妆，就非常的清楚。我的卧室的重点就是我的床超级巨舒服，我自从呢换了这个床以后，我真的每天都睡得很好。因为我对床其实非常非常的挑，就如果我去选床的话呢，我一定会在店里面呢就是试躺到我睡着以后，我才会决定我要购买哪一张床。非常非常非常大推的就是，我跟你们说一定要买这个枕头，你们不要想说哦我的枕头不舒服，你们就去单挑一个枕头，就是你们一定要去买床的时候呢，然后去跟你们的枕头是一起挑选的，因为你的床的软硬度呢跟你的枕头的高低呢是会互相影响的。所以有时候你可能想说，欸，我怎么换了这个枕头然后睡起来是不舒服，因为你的枕头跟你的床没有互相的搭配到，所以就会奇奇怪怪的。然后这个枕头呢
非常的舒服。你看它这边是有一个弧度的，然后它其实是有分高低的，就可以依照你脖子看你怎么样角度舒服，然后选择哪一面。然后重点是呢，它真的很厉害，拆开给你们看。你看这个里面它是有做一个这种凉感设计的，就它上面这个东西呢是会让你睡觉的时候不会闷住，因为很多人睡觉的时候会觉得头啊很闷啊，流汗什么的，就是枕头很湿黏不舒服。它就是做一个这个让你不会睡起来闷闷的，而且呢它里面还有机关它里面还有一层是这个加高的垫子，所以说呢，如果你觉得睡一睡枕头太高，你还可以把它拿起来，它的枕头呢就会低一度。这个床呢最大的特色呢就是它有护脊的效果，因为它有 2.4mm 的高支撑的独立筒弹簧，然后加上呢它有一个减压棉，里面呢就有再有一层5公分的乳胶，然后堆叠出呢11公分渐进式的这个减压层，所以说呢它睡上去其实它不会过于很死硬，它是有点弹性的，但是又有护脊的效果，就非常适合我这种很容易腰酸背痛的妇女。对，总之呢睡起来真的非常的舒服。然后这个床垫呢，我觉得在这个床垫界中呢也算是蛮平价的，就推荐大家一定要去觉醒家居试躺看看。来带大家开箱我的更衣室，这边呢原本也是一个房间，然后一样把它打掉，然后做成一间更衣室，因为我的衣服就是也算是蛮多的，所以真的非常需要一间更衣室来收纳我的衣服们。进来呢它就是一个么字型的空间，然后因为我的裤子非常非常的多，所以设计师帮我做一整片，这样上下两层全部都是吊我下身的裤子，然后还有裙子，然后就把它就是这样牛仔的从浅到深，非常非常的疗愈。这一整片就是辛苦整理出来的，就我的裤子区在这边。然后其实当初在做更衣室的时候，我就很犹豫说我到底要不要做这个门片，因为我不想要就是一进来的时候就看到衣服就是很乱的感觉。中间这边有做一个开放的这种夹层柜，那因为我跟设计师说我想要有这种开放的地方可以放我的包包，因为其实包包放在柜子里面会容易发霉，它通风透气是最好的。然后还有我的饰品区跟一些就是可能污衣区，就有时候杂物啦就穿一次还没有要洗的衣服，然后跟一些这个是我自己买的收纳的这个篮子，就是放一些比较随手要拿的内衣内裤啊袜子，这样比较方便。先做一个长挂衣区，就是帮我设计可以放这种冬天比较长的外套。这边呢也是我的外套区，这边是短外套区，就这样子挂在这边，然后也是有稍微依这个颜色分类。然后下面呢就是做一些抽屉，然后就摆我的帽子啊什么的。这边打开是叠衣区，然后就把我的冬天的厚衣服，然后夏天的衣服这样全部叠在这边。其实我衣服真的没有很多耶，就这样子而已，真的没有很多。上面呢我特别跟设计师说一定要帮我做一个可以收纳行李箱的地方。行李箱呢就是这个上面打开的这个柜子，它是可以放30寸的行李箱放进去是没有问题的，把它放进去然后还有很多的空间，就直接可以收在这个最上面的柜子，所以整个收纳空间是非常非常的够的。更衣室还有做一个重点，就是全身镜，没错，就是我现在有 po 在 IG 的一个，我在拍那个穿搭，就是会在这个地方拍。这个是一个非常赞的设计哦，因为当你不想要镜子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把它推到旁边，就隐藏起来了。然后呢，如果你想要使用镜子的时候呢，你就可以把它拉出来，那你就可以在这边换衣服啊，然后搭配衣服什么的，然后拍全身的穿搭，非常的大片的全身镜。好的，以上就是我今天的 room tour， 然后之后呢会分享更多我的生活给大家看。我的鞋柜啊、电器柜，还有我整个更衣室都是用木工来施作的。那木工施作呢，最大的好处就是可以符合自己想要的需求，师傅会直接在现场裁切、贴皮施作。那我整个房子的设计呢，都是找行时誓言设计公司帮我设计的哦。特别感谢总监 Arden 跟冯静设计师。沟通上呢，其实没有什么阻碍，然后选这些地板颜色
啊，艺术界的颜色都超级快的。中间有什么问题呢？他也非常非常有耐心的跟我沟通，告诉我，哎，这边其实做起来会是怎么样的感觉啊？然后会给我一个房子做起来 3D 图的感觉，都让我可以看到做出来是什么样的。如果大家呢，就是有想要设计的话呢，你可以去问他们，我把他们 IG 贴在这边。那今天就这样子了，拜拜。